毋知咧看啥物个咧，看甲嘴也开开。来，水姑娘偌认真嘞，腰卡硬卡叫人去。来，即摆吼，阮个阿飞啊，吼，今仔日甲咱带来非常侪首好听个歌，要予咱只朋友大家欣赏。来，音乐个歌声真多，啊，我呾吼，迄个也做与众不同个嘛真多。不管是现代流行个，也是古早流传个，古早流传个啊，咱拢会做安排。哇！换新换新，这老的歌就对，这老歌有这老的歌无同款的所在呢。有啊，系啊，伊的感情开口啊，对啊，伊的悲哀的程度啊，迄讲口白无，大家拢会晓讲的呢。对啊，你要讲无？我系啊，系啊，系啊，我是拢家己乌白编啦，家己乌白编的哦。啊编的吼，人客无一定爱听啦。哦，有的人较听正统的啦。对啦，啊我拢乌白编的啦。乌白编的嘛无同款的感觉啦。我拢随性。哦随，哎，迄无简单。黑是脑筋急转弯，随选个对，讲个对呢。啊是哦，我们都只能硬背而已啊。啊，你刚好要唱什么歌，给我念一下口白的吗？要不念口白啊？那不老师讲吹香港恋情，香港恋情。香港恋情。嘿啊，我打第一句。是啦，是啦，伊原甲黑是咪同款？是，四边也有茫茫的河水。嘿嘿，茫茫的也要丢丢丢，你会嘛？茫茫的也有。对啊，想起了咱两人。当初是汤甘蜜甜迄一面，对，你爱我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爱来爱去，来来来来，那个香港恋情啊，恋情，哎，这首歌真正好听呢，好听，啊，都无啥人唱，足少人咧唱的，无啥人要唱，因为我甲你讲，唔是无啥人要唱的，歌词会袂记哩。哦，哎，其实老，即马拢哦爱挖靠电视，啊，挖靠手机啊，变习惯性了啦，习惯性，啊，无想讲要去甲记歌词，有影啊，都记都袂记哩呢。对，啊，阿辉足牛的，阿辉哦，迄歌哦，不管偌有困难度的，歌词偌长哦，伊感觉拢记甲一清二楚。还可以啊，有加减在练这样子啊。真正无简单。啊，跟老高足奇怪，你第一句唱出来，然后后面的歌词就会跑出来了。是哦。啊，但是你啊第一段唱去第二段了，你拢安尼转拢转袂转来呢。你的画面都会走出来啊。对啊，你唱到对啊歌词，因为那个都有押韵的嘛。对对对。对不？老高歌词拢有押韵的。是是是。我是安尼感觉啦。安尼吼。系啊。厉害。我甲你讲，我以早咧唱，以早逐工咧唱的歌。我竟然即马唔知要安怎唱，哈！你会记你岗位有一块返乡无？要安怎唱？袂记得啊，对无？系要安怎唱？我袂记得安怎唱。返乡。以前吼，以前我咧。这是什么歌？以前我咧走场的时阵，大家拢爱唱的歌哦。返乡。竟然我即马袂记你讲迄条歌的印象啊，袂记你安怎唱。哎，啊，我这条歌做找分的呢。你会当吼找手机啊找？我哪会去车顶？我都袂调，我都一定要追找啊。江蕙的江蕙。我想要找讲到底是什么歌，我拢冇听过。以前我定咧唱的一条歌。返乡啊。结果我即马又完，哎，完全咯，完全拢放袂记。返乡吗？还是什么？没。那个还诶、欸，还有没有的还？还还凶的对对对对对。哎、哦欸，等一下你可以吼、哦、寻找。你们不用帮我们查，等一下我再查啦。还是你们受不了也想查，想追根究底。你可以播放听看看。他很想追根究底，到底什么歌？那可能我冇听过，因为看到因为看到的经验，什么歌都听过啊。江蕙的歌，江蕙的歌、哦，江蕙的歌，关凶哦。对对对。老师你可以，你好了吗？历史悠久。老师你好了吗？啊，来，就是安尼着，香港恋情，听一下正港有感情的歌，谢谢。来，阿辉啊，要唱着大感情的歌曲，予咱朋友大家想着初恋的迄位，心爱你都温柔讲细人去。也无梦梦醒，今夜想你，可能袂醒。Thank you.
是啦，伊原是甲迄当时同款，天气有公公的雨水，软软的夜雾，踮在我的身边，我心肝头强强去想着你，想着当初是咱两个天干地支，伊一直讲你爱我，我嘛爱你。咱两人为什么袂当结成连理？现在我想到较早咱的汤甘蜜汁，忍不住目屎滴落去，食袂死，食袂死，食食袂记来自己。对啦，唱到这条歌，你就知影讲这历史悠久啦。我无想。